炎炎夏日，乐器仓库突发大火。这火好像看上去并不复杂。一个看似平常的火灾现场，起火原因却令办案人员百思不得其解。可疑用来证明起火原因的物证没找到。火调专家谢福根将为您解开重重迷雾。119全国消防日，平安365特别制作《火场福尔摩斯》即将播出。案子发生在7月，当天三位工人在看管货物，忙了一上午，再加上闷热难耐的天气，吃过午饭后都睡着了。忽然一声声急促的呼叫声传来，起火了，起火了。从梦中惊醒的三个人赶紧逃了出去。仅几分钟，离起火地点最近的消防力量就赶到了现场，控制住了火势，好在并无人员伤亡。当时呢，上海发生了一起比较大的仓储的火灾，整个总队的力量都扑在这里。起火的地点是一家专门从事乐器制作销售的公司，生产的乐器在业内也小有名气。初步估算，火灾造成的经济损失近100万元。是一个这个钢琴厂的一个仓库，它这个仓库里面呢，主要存放的是钢琴和我们的木吉他。这场过火面积达1400平方米的大火是如何着起来的呢？相关人员立即组成火灾事故调查组，经过询问，火灾发生时并没有外来人员进入到厂房内，三个工人确实有不在场证明。大火发生时，他们在仓库旁的宿舍睡觉，电器短路、人为放火、吸烟等多种可能也都没有直接证据。几天的调查，办案人员并没有找到任何线索，案件似乎陷入了僵局。这火怎么可能莫名其妙燃烧起来呢？办案人员百思不得其解，大家决定请谢福根帮忙。谢福根，上海市公安消防局高级工程师，公安部火灾事故调查专家组成员。接到通知后，他立即赶赴第一现场。经过看以后，这火好像看上去并不复杂，大概起火的方位基本已经确定，但是其中一个五号仓库烧得很重很重。我看来，如果中间不是这一种，或者是单层的话，那个蔓延还好一些。在大火的灼烧下，五号仓库的屋顶部分被烧穿，外墙水泥抹层剥落，钢结构的屋架因承受不住长时间的高温严重变形。而很多内部的金属架则完全扭曲，焦黑的熬成各种造型。从一线的火调干部最早调查的情况来说，都觉得可疑用来证明起火原因的物证没找到。难道他们还有一些问题没有考虑到，或者说根本没接触到起火真正的某些物证？火调人员数次搜寻，结果却不尽如人意。突然让我感觉到这不是塑料，真凶出现，竟是他弹奏出神秘大火。119全国消防日，平安365特别制作《火场福尔摩斯》正在播出。谢福根回到火灾现场，屏气凝神再次搜寻，绝不放过任何一个细节。然而勘查结果、证人证词等等，似乎都在否定着能引起火灾的一些设想。当时的是也是在中午的时候，
这个火场的温度基本上能够达到40-50度，因为整个墙壁刚刚过过火，它是非常烫的，周围还在冒烟啊什么的，衣服就是迅速几分钟就全部透湿了。当时谢老爷已经50多岁了，但是他还是非常敬业，自始至终跟我们工作了几个小时。这个厂房的跨度很大哦。调查进行了整整3天，案件始终没有破冰的迹象，期待的蛛丝马迹也没有出现，线索仍然形影无踪，大家都不知道如何是好。因为就在事发前不久，上海还发生了另一起仓库大火，造成3人死亡。社会的关注，媒体的舆论，再加上办案组急切想查明的心情，这些压力犹如夏日沉闷的气候，让人有点喘不过气来。当时我们出来的时候，我们的雨靴里面都能倒出水来，那这种状态我非常非常的感动。其实说实话，我年纪轻，已经感觉很疲劳很累了，甚至感觉有这种晕眩的感觉，就是中暑的这种感觉。但是谢老还是虽然很累很辛苦，但是还是自始至终参与这个工作，很敬业。谢富根常说，无论火灾现场的环境多么恶劣，总会有源头，火调人员一定要沉下心来冷静分析，既不能急躁，更不能为了结案而妄下定论。从我们办案来说，就是要做成一个铁案，这个链子要穿得起来，这个链子中间断了，那就不是铁案，不要别人，更说服不了自己。这个查清楚一定要科学，一定要客观，一定要公正。火灾发生第4天，谢富根和同事们又在火场侦查了10几个小时。此时一个小小的薄片进入了谢富根的视线，他似乎看到了希望，会不会是他呢？像塑料的这样薄片，也不知道什么东西，拿了一个样品让3个人看一下，他们说是乐器上一种薄片用来弹奏的一种小的工具。它也薄和厚度不一样嘛，是吧？对。那么这里面哪个是最薄的？应该是白的吧？淡色的最薄的。对，一般性薄的用于弹木吉他，厚的用于弹电吉他。这小小的薄片是弹吉他时用的拨片，乐器公司储备的这些是为了顾客买吉他时赠送他们一些，并且这些拨片在5号仓库里已经存放了很长一段时间，而且存储量相当大。难道当天的大火是拨片造成的吗？取了一点点还没烧完的几片，拿出来以后做了一个试验，你看快不快？燃烧突然让我感觉到这不是塑料，类似于像乒乓球一样的材质。我脑子突然产生了一个想法，乒乓球就是赛璐璐，那这里面这个材料会不会是赛璐璐？赛璐璐是一种容易燃烧的塑料，广泛应用在各种塑造产品中，如果长时间在高温下很容易引起自燃，这段时间连着30多度的天气，所以引起自燃的客观条件相当成熟。如果是赛璐璐的话，它的含氮量是11.7%或者11.5%，它平时在28度条件下存放还可以，但是这几天都是高温期天气，而且这里大量的存放，那么在这个气温下很可能我们平时说的自燃起火。办案人员做梦都没有想到，这个小小的拨片竟然会引起如此大火。最后引起火灾，这个是相吻合的，那么也是解开了这一起火灾的一个谜团。谢老应该说是在知识的储备方面是非常的这个雄厚。火灾调查真的自然科学包括社会科学都要懂，自然你比如说化学、物理、气象、燃烧学，这些是最基本的，而且最重的就是燃烧学。然后社会科学里面你还要懂得法律啊，谈话的一种方式，犯罪心理学你都要懂。然后在实践中来说，搞火调的人真正任何东西
都会接触到。一次大规模的机动车燃烧试验，一堂生动的案例讲解与还原，谢福根是无数火调工作者的偶像，究竟是怎样的人生经历塑造了他的品格？119全国消防日平安365特别制作火场福尔摩斯正在播出。火灾形成的原因十分复杂，因此对调查火灾原因的人要求极高。谢福根在工作中硬是凭着这股钻劲儿和韧劲儿，成为了一名既懂物理、化学、电工、力学，又懂法学、逻辑学、犯罪心理学的知识型专家。在长期的火灾原因调查中，这些知识常常成为他一把把破案的金钥匙，为每一次火灾事故的认定提供依据，让人信服。是什么样的经历铸造了谢福根的品格呢？在谢福根看来，曾经的工作对他影响颇深，更在他的人生里留下浓墨重彩的一笔。原来谢福根从1979年起就成为了一名爆炸物销毁专家。谢福根说，那是一份时时刻刻都在与死神较量的工作，当时他的家庭、周围的战友都在为他捏着一把汗。那个时候真的很危险的，每次去的时候就好像很担心的，对吧？但是嘴上都不说的，其实心里很难过的。就是在这个过程中啊，每天到了晚上，心里总是想，好不容易过了一天，能不能坚持过来？这个坚持倒是靠大家共同的努力，一天一天的熬，一天一天的过，一天一天的担忧。报告总指挥，最后一炮充电完毕，请示起爆。5、4、3、2、1，起爆！最后，当所有的东西销毁完的时候，我们那个时候正好是春暖花开的时候。当我们山上采下那个杜鹃花的时候，放在车上的时候，一片红啊！同志们，大家抱在一起为车庆祝。我们回来以后，一直就是说，遇到这个事情的时候，心里总是想能够安安全全。于是呢，我多年就这么过来的。后来我在这个领域整整这么大的活动，一共有10次。没有遇到过更大的问题，是每一个同志都能够安全回来。1996年，谢福根完成了他人生中最后一次爆破任务，而如今他退休了，但没有选择安逸的生活，仍然活跃在火灾调查的队伍里。他组织大家参与培训，学习交流，他以自己亲身的经历给大家讲解还原每个火场，让新一代的火灾调查工作者从中受益。谢老呢，跟我们在一起相处的时候，他很能跟大家打成一片，很平易近人，打打闹闹也有。这不是一种高高在上，跟你完全是盛气凌人的那种感觉。谢福根是很多从事火灾调查工作的年轻人的偶像，他有着风趣幽默的谈吐，他有着活到老学到老的心态。每一个和他有过接触的学员都对他的为人赞不绝口，他是大家心中当之无愧的福尔摩斯。整个培训的课里面，你可能最期待的课就是谢老的课。他的语言很诙谐，然后呢会让你提高带动你的那种兴奋劲儿，就听他的课是很兴奋的。给我的感觉就是他完全不像一个60多岁的一个已经就是说现在讲他已经是退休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年纪。就他的身上的那股劲儿，就像一个年轻人，一个小伙子，非常的有朝气。在现场工作中，他会告诉年轻干部如何抓住火灾调查的要点，掌握现场勘查的方法和步骤。哎，大家注意啊，发动机盖到哪里去了？没了。为什么没有？这个材质在这个温度下燃烧，完全熔融了。在内部研讨时，他鼓励年轻干部大胆表态，陈述自己的观点和想法，有意识地放手让他们独立调查火灾事故。
谢福根还带领大家进行实地现场教学参观，让大家开眼界长知识。有人说他这样的年纪还要如此完全没必要，但他从不这样认为。这是因为喜爱了这个工作，人啊有时候有一种劲啊，当你喜爱了这种工作，像任何一样的，有人比较喜欢画画，他哪怕到最后这个笔拿不动了，他还想画一个画，就像我们一样，就是只要有精力的时候，遇到这个东西的话，有火灾的话，我觉得就是一个挑战，够劲，去接受这个挑战，在这个挑战中享受着甜酸苦辣，更多的是享受最后的辉煌，最后的胜利，这才是我们搞火雕人与其他人的最大差异，最后的兴奋，最后的高兴，别人是体会不到的，只有从事这个工作的人才这么感受。谢福根说，火灾调查工作是一个群体共同完成的，他只不过比年轻人多了一些经验而已，而他非常愿意继续帮助这些人去实现自己的理想。他说，我的培训如果有一个人听了，我培训的技术在一个火灾中发挥作用了，那我就这次培训就成功了，那我的付出也是值得的。你想，当我到了老了，甚至于躺在床上不能走了，但是我电视里能看到一个人或者一个群体出来以后，他们所作所为，我马上想到他是不是有我当年的影子啊，如果有这个感觉，我是最大的欣慰，比什么都贵重。山东省聊城公交集团拥有46条公交线路，1123辆运营车辆，担负着每年5000万人次的乘车安全。通过对每辆公交车配备一套 GPS 系统、一套视频监控系统、一套语音系统进行有效安全防范，一套安全锤、一套灭火器、一套公交专用配备消防逃生视窗玻璃，完善了应急救援器材，一块滚动提示屏、一部车载视频宣传片，让每辆公交车成为了流动的消防宣传阵地。实战演练、排查练兵、预防五自觉、应急五自觉，聊城公交集团的员工在防治病重的长效机制下，提升了消防安全意识，为居民提供了安全舒适的公交出行环境。